星也有偶像，杨紫与偶像互动害羞紧张，易烊千玺提起他表情崇拜明星们作为偶像，形象光鲜，作品出色，所以都是受普通人仰望和追捧的。很多人心里都有自己喜欢的明星偶像，但其实明星自己本身也会有喜欢的偶像。杨紫是一个童星，很多人都还记得小时候的杨紫非常可爱活泼，很喜欢这个小女孩。长大后的杨紫也成为一个漂亮的姑娘，而且性格也很豪爽开朗，在演艺方面演技也是自小就磨练，现在就更好了，观众们对她都比较看好，认为她既有颜值也有演技。这个暑假香蜜播出得到的反响也不错，作为主角的杨紫在剧里表现受肯定，人气也因此又涨了。杨紫现在是很多粉丝的偶像，但她自己也有偶像，就是彭于晏。在某个节目中，杨紫还与彭于晏互动，杨紫面对偶像也是变成了迷妹，脸上都是害羞紧张的表情。邓伦也是近年来才火起来的演员，长着单眼皮和高鼻梁的邓伦外形条件是很不错的，看起来还有韩星的气质，但不会让人觉得很冷峻和不可接近，所以也有不少人喜欢他，把他当成自己的偶像。而最近香蜜播出，邓伦演主角也表现不错，和杨紫组合的 CP 也很受观众欢迎，他又因此收获了不少人气和粉丝。而邓伦也有自己的偶像，就是张韶涵。他曾经在某个节目中说，张韶涵是自己喜欢的歌手，希望能和他合作。不过张韶涵唱歌的确很好，外形又清新亮丽，难怪连邓伦都喜欢他。李易峰读书时学习的是播音主持，后来通过选秀节目正式出道，长相气质阳光帅气，那他一出道就大受欢迎，收获了不少的粉丝。在演艺上他也踏实的学习，一边拍戏一边钻研演技，演技越来越好，表现出很大的潜力。他拍过的剧集也挺多的，剧里面他的俊朗面孔非常吸引人，演的也入戏，可以说是收视保证之一。除了演戏，李易峰也唱了很多歌，开过演唱会，出演过几部电影，可以说是多方面发展的艺人。李易峰还热心地参加社会公益活动，为慈善项目捐赠财物。总之，李易峰可以称得上是一个有颜值又有实力的偶像吧。而李易峰自己的偶像是科比，他崇拜科比超强的球技和个人魅力。其实很多艺人都喜欢科比，易烊千玺是00后的小男孩，可爱俊俏的样子很受观众欢迎。在高冷男神充斥的娱乐圈，他和 TFBOYS 的其他成员就像一股清新的风，给观众很新鲜的感觉，也因此年纪小小就成为偶像。易烊千玺2-3岁就开始学艺，5岁多就登上舞台表演，13岁加入 TFBOYS。 论颜值，易烊千玺似乎是组合里面最普通的，可是他就像邻家的小男孩一样，